天气是歹，船就袂开哦，所以可能随时会取消吼，嘛无一定。另外一方面是咱要服侍对象是遮的长辈，哦，可能是70-80岁以上的，可能拢袂晓讲国语，吼，所以这真侪拢是咱无经验过的代志，就求主来保守咱天母台牧区的青少年，佮互咱处理拢有伊的平安甲快乐，咱做伙开声来祈祷。亲爱的主啊，我们感谢你，互阮天母台牧区有遮个青少年有这个热情，有这个心，愿意用伊暑假的时间来到离岛、七美来服侍，这个对咱是真大的挑战。要做真侪阮无做过代志，但是阮知影靠你，我会当行做，阮无法度想象的事。求你的奇妙的恩典，你的祝福，就临到阮中间，互阮处理都平安。伫七美教会的服侍，嘛有你大的快乐。阮来恳求祈祷。我是靠主啊，所有信主名来求，阿门。最后，咱也为着咱富强教会来祈祷。咱先来看这段经文，记载伫约翰福音第15章第5节。耶稣讲：“我是葡萄树，恁是枝，甲我结连，我嘛甲伊结连的，会结真侪果子，因为无我，恁袂当做什么。”顶礼拜刘牧师用这段经文来勉励咱，真做上帝上水的葡萄园。这个葡萄园为什么会水呢？因为咱拢甲主相结连，无分彼此，大人拢是重要的肢体，彼此服侍。那么咱富强教会伫57年这个真有象征意义的时刻。会当来真做上帝所喜爱的葡萄园，咱同心来祈祷。主啊，我们感谢你，互阮富强教会50年来有做祝福甲恩典，有足侪牧者愿意奉献因的性命伫阮的中间来服侍，阮中间嘛有侪兄弟姊妹，无论有互咱看见，还是无看见，拢伫伫逐项的位置来服侍你，服侍兄弟姊妹。阮望会当伫未来来真做你以爱的葡萄园，求你赐阮快乐，赐阮这个祝福，互阮会当伫逐项的事工，拢讨你的欢喜。阮将今仔日的礼拜，今仔日的讲道，拢交托伫你的信手，求你的信心甲阮三脚地地，伫阮的敬拜的同在，感谢你，阮的祈祷奉靠主耶稣名来求，阿门。阮搁来唱这条歌，祈祷的心来唱。是有你伫我的生命，我就永远袂惊。风雨
遐尼大，旷野遮尼宽，有你同在无摇喘。若是有你伫我的生命，我就永远袂孤单。有你三做伴，甲你斗阵行，充满温暖的微光。海水的干，石头的暖，你的疼痛无变化。甘愿为我心情拖磨，将我当作你心肝。海水的干，石头的暖，你的疼痛无变化。阮情这段怎样感谢？一生甲主了相对姊妹，大家来起立来，今晚来主。海水的干，石头的暖，你的疼痛无变化。甘愿为我心情拖磨，将我当作你心肝。海水的干，石头的暖，你的疼痛无变化。阮情这段怎样感谢？一生甲主念相伴。阮情这段怎样感谢？一生甲主念相伴。哈利路亚！我们来俄勒，来俄勒利。耶和华，我歌鼓向求算用。我何乐耶和华，我亲兄耶和华，我心心敬拜应不算。我何乐耶和华，我亲兄耶和华。向求算用，我何乐耶和华，我亲兄耶和华，我心心敬拜应不算。万军的军，万王的王，我乐地里不作见。耶和华的主，多多地看见尊重高一样。
宣扬，我阿乐耶和华，我亲像耶和华，我心心敬拜因无山，心心敬拜伊，我心心敬拜因无山。祝福满满的主，我们来继续来敬拜俄勒你。我们用欢喜的诗歌来伫面头前来俄勒，来咱做伙拍歌啊，来唱歌。残中的白灵诗，残中的白灵诗，无欠亏啥物。白合花，春天变芳美，总是全能的上帝，为你受死真福气。我地上花的假使，献出疼痛的阮天。残中的白灵诗，无欠亏啥物。春天变芳美，总是全能的上帝，为你受死真福气。我地上花的假使，献出疼痛的阮天。耶和华祝福满满，亲像海边土沙，温暖主爱你到。上一秒永无山，残中的白灵诗，无欠亏啥物。山顶的白合花，春天变芳美，总是全能的上帝，为你受死真福气。我地上花。假使献出疼痛的阮天，耶和华祝福满满，耶和华祝福满满，亲像海边土沙，温暖主爱你到万世代。我要野手敬拜伊，出欢喜的歌声，我的亲像。一命永无山，残中的白灵诗，无欠亏啥物。山顶的白合花，春天变芳美，总是全能的上帝，为你受死真福气。我地上花的假使，献出疼痛的阮天。耶和华祝福满满，亲像海边土沙，温暖主爱你到万世代。我要野手敬拜伊，出欢喜的歌声。亲像一命永无。
真上的名，永河山。将一切荣耀而乐归乎咱的上帝。继续用新信诗303首来学到咱的主。主，我的上帝，感谢你无限的恩典。我今仔日请大家用欢喜的心组织伫你的圣殿。我要献殿的感恩俾上帝。你听阮福阳教会，阮经过50年的年冬，上帝你恩典满满。但阮今仔日搁一遍组织伫你的圣殿。而且同心聚会敬拜，愿圣神你运行伫阮的中间，愿通过圣餐，通过洗礼式来见证上帝你的救恩，来领受上帝恩典赐福满满。愿这个礼拜荣耀归于主，愿圣神的工伫阮中间来运行。安尼感谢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兄弟姊妹，咱请由安尼徛地，咱做伙来纪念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来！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圣母玛利亚出世，伫本丢彼拉多入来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告我上天。当坐伫全能爸上帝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果公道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的赦免，肉体告我永远的活命。阿门。大家请坐。
这是咱做伙来启用。启用文55的马太福音第6章，我来启，大家来用。毋过，我甲恁讲，连所罗门上英雄的时，荣华的时，山野的花草，今仔日在我，明仔载，互人迄落花露。伊兼袂过较甲恁装摊呢，所以恁毋免操烦讲我要食啥物。这个拢是外邦人在追求的。就先追求伊的主权，甲伊的旨意实现。所以，毋通为着明仔载操烦。一日的艰难，一日长。咱做伙来祈祷。全能的神，阿爸爸主上帝，你伟大无比，大有能力，甲权柄，创造天地，掌管万事，支配所有一切。你的话语充满开力，总是带来互人智慧甲力量，互人信心甲盼望。你也是诗篇阮讲，当将阮的事交托耶和华，并倚靠主，伊就必会要为咱得成。因为在人不能，在主凡事皆能。主啊，天顶地下万邦万民，拢要学乐你，感谢你，主，阮爱你。主耶稣，感谢你彰显你的大能，互阮在一处见证你的荣光甲恩典。感谢你帮助阮顶礼拜富强教会50禧年庆祝的各项事工甲安排。互阮无论是上午的培灵感恩礼拜，下午的音乐会，也是暗时的感谢餐会等，你拢甲阮同在，并伫每一个关键甲细节，拢通顺利圆满成功，并赢得众人的娱乐甲肯定。阮深深感谢你，也感谢参与的同工、着磨甲辛苦，愿你祝福因。主耶稣，今日阮也要举行守圣餐的礼拜以及受洗的仪式。阮真欢喜有一位新朋友，伫你的恩典感动中，要来领受洗礼、信仰告别、献身礼以及小儿洗礼。做阮此后做阮富强教会的一家人，主你讲，若有人踮伫基督内，伊就成做新创造的人。阮相信，因的生命伫遮必能得到你的光照甲恩宠，领悟你的话语重新得力，灵命也要伫遮得到翻转灌压，必要大大伫遮得到造就甲成长。求主你使阮有一个谦卑的心，甲较无灵，互阮学习会晓万事尊主做大，更加清楚知捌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
也互阮学习当患难的时，凡事交托甲忍耐，通有得赏，互阮内心有亲像坚如石盘的平安甲信心。虽望伫黑暗中，阮也会当靠着你，悠然看到盼望甲未来，互阮无忧愁，无畏怕，靠你轻易来克服困难，赢过挑战。主啊，你是供应的主，是生命的源头。愿你的慈爱甲恩典，伫阮的心，互你救人的福音的根继续传，子继续压，互阮同心合一，伫彼此相听之下，领创未来的10年、20年、100年的禧年新的一页。愿你十字架的光芒照遍满地，愿你的真理甲恩典荣耀得胜，直到永远无停歇。愿咱的恳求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门。享受上帝的话，今日的经节记载伫马太福音第6章31到34节。我来强读31节。所以，恁毋免操烦讲，我要食什么，也是我要啉什么，要穿什么。这拢是外邦人在追求的。你的天父知。这个拢是恁所需要的，就先追求伊的主权，甲伊的旨意实现。这个物件就会拢煞互恁，所以毋通为着明仔操烦，明仔的代志，明仔才操烦。一日的艰苦一日长，圣经强读到这，需要咱请圣歌队为咱献诗说，咱牧师今日为咱讲道，讲道的主题是上帝仆人甲生命供应的，上帝仆人甲生命供应的。主的保护照顾我。
队啊，感谢主，献歌队用美丽歌声带咱来敬拜上帝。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啊，实在是真欢喜吼，咱54年顶礼拜顺利来完成。所有兄弟吼，大家拢出色真大的盛况，嘛得到真侪国教会吼来参加的贵宾，真大的鼓励甲呵乐吼。咱只会顺甲隔壁请安者讲，真欢喜，咱54年来咱甲隔壁好。因咱大家拢有份啦吼，无论大小，咱拢有份伫即个事奉会当顺序来完成。57年毋是完成，是咱继续靠前的脚步要继续行。愿上帝愿上帝的恩典甲咱伫地，这是咱要三甲分享主的话，咱大家来祈祷。主我的上帝，感谢你无限的恩典，赏赐阮对你来属灵的供应，互阮顶礼拜做伙庆祝57年顺序来完成。做这兄弟姊妹伫礼殿中看见上帝你的荣耀来彰显，做贵宾，做阮副公桥来到阮中间，大家做伙欢喜。阮看见上帝你的听也伫阮中间。当阮今仔日煞接这个57年的礼典，就是阮要举行圣餐甲洗礼、健身礼、小日洗礼。愿上帝你的圣神甲阮同在，互阮所学习的领受你至大恩典甲供应，感谢祈祷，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兄弟姊妹，咱三甲学习的是即个上帝仆人甲生命的供应。咱是煞接着讲，咱顺服是上帝是咱的主人啊。对，顺服上帝是咱的主人，后壁面的供应才有亏力吼。意思讲，咱奉主的名做咱的主，咱就毋免烦恼后壁一切，甚至所罗门王上行午的时阵，都毋达到山年的花的一蕊安尼。好空中的飞鸟山年侪的撇甲花，上帝因也无互因栽种，也无收割，但是拢生了非常的水甲好。但即个意思是要互咱知影讲，咱诚做上帝百姓，上要紧的是爱伫人生的奋斗的中间，去看见主的应允，无将迄个烦恼藏伫心内，失去基督徒的迄个光明甲荣耀安尼。咱今仔日要通过两段这段经节，只有31到34来学习吼。第一个就是讲，忧虑甲对未来的恐惧，到底会影响到咱什么吼？咱若拄则有看到圣经节，咱就无一一来读，因为耶稣甲咱讲，毋通烦恼食什么穿什么，因为这拢是外邦人所咧追求的。第30是咱的主题，伊讲到大声追求伊的主权，甲伊的旨意实现。这物件就会煞拢互恁讲，明仔载的代志，明仔载才操烦，一日会艰苦，一日长。那耶稣对咱讲这个，互咱有甚物款的学习呢？主耶稣的教导是甚物？忧虑甲相信天父的看顾，这两项是矛盾的。你若有相信天父的看顾，你就会晓甲忧虑除去。若无你一直忧虑，你就对神无够亏力。所以忧虑是一件浪费的代志啦，浪费时间、浪费思想、甲浪费精神吼。这是耶稣对咱讲的。耶稣爱咱做甚物呢？毋通看心，咱甚物也袂当做的日子。我是应该计划未来无毋对，但是无等于对未来忧虑，因为一日的难处一日当就好。所以这个出名的诗人家尼布尔，伊有讲一段真出名的话啦吼。伊讲：上帝啊，互我有气力来承担遐个袂当改变的事，但是互我有信心去努力会当改变的。毋过求上帝互我智慧吼，互我知影讲什么是会当改变的，什么是袂当改变的。咱拄则有听到青少年讲，因要去澎湖这个地选吼，因为过海吼，迄度足侪变数。风若一个来，船若无开，变数就足大。但是当你有信心的时阵，有时天气好甲天气歹，迄毋是一个绝对的。有时上帝有特别的意思。当咱对未来无烦恼的时阵，咱心就有气力。所以吼，耶稣叫咱毋忧虑，毋是一个安尼躺平啦吼。
毋是叫咱躺平，因为耶稣提到2种日子，今仔日甲明仔载，所有的忧虑拢甲明仔载有关系，忧虑的焦点是对未来的惊吓，同时嘛，甲咱现在喜乐抢去啊。明仔载都还未到，你烦恼，甲明仔载烦恼起来，今仔日用，你今仔喜乐拢无去啊。所以咱常常是啥物呢？我的身躯活伫今仔日，毋过心活伫明仔载，安尼分离去，会感觉讲非常迄个重大就对啦所以毋通忧虑，毋是讲啥物拢莫做放外，毋是，是讲你会当努力，但是毋通互迄个惊吓来控制你。你通计划，但是毋通甲安全感建立伫迄个无稳定的金钱顶悬。意思是，一个叫做上帝百姓的人你有真好的准备甲计划，但是迄个快乐是在伫上帝来，毋是因为讲我钱多我就稳过安尼。咱嘛知影讲真侪教会咧做建堂的时阵通常拢是无欠到有够钱才咧去啦。咧去的过程中间无钱，就祈祷瓦靠，上帝就自然会供应。迄是一种信心的交托，毋是讲我就欠有够钱才来去。当你欠好还物价拢起起来佫愈贵安尼感谢主，因为安尼耶稣并毋是要用阮讲接纳咱讲平单啦咱平单就免烦恼就放开就对，毋是。伊颠倒爱努力，要爱咱讲努力来工作。所以帖撒罗尼迦后书3章10节讲，若有人毋肯做工，就毋通食饭你无做，你要去食，所以有做才有食安尼。上着借着伊做了工作来供应咱的所需要就对了所以兄弟姊妹，咱面对着这个社会无稳定性。经济啦、工作啦、家庭啦，拢有无稳定。但是咱基督徒上重要的态度是啥物呢？咱做伙来学习，讲今仔日我尽我的本分，明仔载我交我上帝。凡事先求上帝，性命就有平安。迄个是咱一个人生观啦，咱一个价值观。兄弟姊妹，第二咱要讲的是讲，咱伫30上重要这段经文，上帝治理甲伊的义啦。圣经安尼讲，就大声伊的。求伊的主权甲伊的旨意实现，这物件就拢会煞互恁。求伊的主权甲伊的旨意，意思是咱凡事用上帝的主权甲旨意做优先。你会发现讲，遐一切上帝已经对你备办好。但兄弟姊妹，上帝的国毋是上帝伫历史甲自然界的一般性的掌权尔，或者讲即个看到的空间咱看到即个国历史毋是俩，毋是啦安尼俩，是伫上帝百姓中间的治理。迄治理是咱的生命，对咱生命悔改、委身、相信迄个时刻，上帝国就是耶稣治理的百姓。意思是咱的心有调往上帝，咱的心有归向主耶稣，迄个国就伫咱身上显明这是咱看起讲上帝国的意思先求伊的国，就是甲耶稣治理看作是上要紧的。伫咱家己的生命中间，伫咱所处的社群内底，甚至伫普世的教会拢做见证。所以咱要追求伊的国甲伊的义，咱大声问讲：上帝问我安怎做啦？毋是问讲安怎对我有利益？这常常会冲突有时我爱做上帝讲这毋通。上帝爱我做啥物？可能我有困难呢。你要安怎突破？你要安怎排除？这上足重要。所以意思是讲，互上帝旨意排伫我的利益的头前安尼。比如讲，你生活上咱咧找头路，可能有几来迄个 offer 就是讲迄个职位要互我。咱毋是问讲，我先问讲薪水上悬迄个啦，毋是干那问安尼啦，是咧问讲，咱这份工作是毋是互我失去信仰甲家庭？那这个工课，互你伫家庭、伫信仰有所影响，你可能毋是要选择迄个
薪水上悬的，是选择迄个会当兼顾着信仰、家庭，啊，搁服侍，而且也会当工作。安尼，这就是一个价值观的衡量吼。有时咱做生意的时阵，毋是只个人问讲啊，我这摊会当赚偌济，是咧讲我安尼做有诚实无？有公道无？有甲人骗无？有时咱拄着冲突，毋是要问讲啊，我要安怎赢？吼啊，强势要赢人，是咧问讲我安怎做才会当活出基督安尼？啊，这拢是咱生活上常常会拄着的。咱咧开钱的时阵，咱毋是只个人问讲啊，这个我有介意无？这个物件啊，我买来爱足欢喜的无？啊是讲我会去问讲，这笔钱是毋是下上帝互我的托付？啊，真侪人在追求迄个物质上的丰富，但是有时你会想讲，这丰富到底是毋是上帝爱我上优先的吼？而且佫包括着时间的安排，毋只是甲工作、娱乐摆满满，嘛咱为着敬拜、为着祈祷、为着服侍、为着咱的家庭留落迄个空位、迄个时间安尼。啊，这拢是咱咧讲追求上帝国，实际生活上咱拢会学习拄着的。咱向日即话，上帝的义，伊是包含着个人的甲社会的。因为伊是公义的上帝，毋望每一个人类的群体拢会当活出正确的生命，毋只干那讲伫教会那点。所以有时咱伫教会会中间看到即个社会有黑暗的一面，有迄个无公平的一面，有迄个无公义的一面，迄个无民主的一面。咱在追求上帝国，这嘛是咱的责任呢。因为咱知影讲，人的百姓无活伫迄个人权，无活伫迄个自由甲平安内底，这拢是侵犯着耶稣的上帝国。但过来是讲，咱通过这个，就是透过咱基督徒的生命的见证，吼，咱的生命见证，互伊的义吸引较侪人。因为上帝国家义毋是空嘴讲的，是你的生活、你的生命有活出这个见证，啊，互伊的义吸引较侪人。每一件代志，咱选择上帝看做正确的道路。所以遐日即话，咱讲用生命来见证，咱咪让伫生活上拢会拄着。咱有时去店里买物件，有时吼，迄生理人无用吼，啊你钱互伊吼，500个互伊，啊走应该是走200，啊开300，啊伊佫甲你走700安尼啦吼，啊加上500块，伊是掠做讲甲你摕着1000个安尼吼。啊，这时阵基督徒会安怎想呢？你会想讲哇，赚着啊！今仔日吼买只物件无开着钱，佫倒赚吼。有人安尼想啊，足侪人安尼啊。讲今仔运气真好，但是当咱咧想着讲求伊的国甲伊的义时，咱就想着讲，这个毋是我的钱，我应该行倒转去。啊，这是咱日常生活中咧追求主的义的中间的一项。有时咱伫工作上，拢难免甲同事、甲咱的部门吼，加减有一寡情况会拄着，啊，工作上有漏洞就对啦吼，无人会当知影你减做一项代志，嘛无人会当甲你追究。但是基督徒会安尼讲，人毋知，但是上帝知，所以有缘甲代志做好，这是成就伊的国甲伊的义。咱知影讲欧洲吼，基督教的国家，虽然因即满有真侪人吼，啊，你无关系，像咱咧礼拜日来做礼拜，遐侪人做礼拜。因为因渐渐拢世俗化去啊，但是伊的心中嘛拢有一个信仰的即个栽培伫咧吼。啊，有一个牧师吼，伊讲一个见证，伊讲吼，有一摆去欧洲，啊，伊去找一个迄个瑞士的牧师啦吼，啊，迄个牧师就足欢喜，开车载伊去庄脚看因的风景安尼。啊，这个牧师哇，看到迄规个沿路足水风景，足欢喜，足快乐。这个牧师载伊到伫个庄脚的十字路口的时阵哦，伊车甲停落来，吼。啊，就先看卖，看下倒边正边有车来无安尼。啊，等看无车，伊才开过去安尼。啊，咱台湾这个牧师伊就一个好奇讲，牧师，我甲你问吼，啊，咱看吼，这个也无厝遮的，也无树啊，咋？
开到遮吼，两边无车你嘛知，现在就搁停落来，都直接互过就好啊。讲也无警察伫遮，也无啥物监视器啊。这个牧师甲应答讲，好，毋是无人看，上帝咧看安尼啦吼。啊，意思是讲，我毋是警察看到，也是讲迄个监视器看到，我才守规矩，我是对我内心，照我应该做的来守。啊，这牧师伊讲，即个故事讲，伊足见笑的，竟然甲问迄句话，表示讲，咱台湾人吼，无足重视这就对啦吼。等下日即话，咱先求上帝国甲伊的义，咱意思是讲，用个人为中心的志向，会化消去，但是为着上帝志向，永远袂渺小，是愈来愈大。所以咱知影讲，宣教师也是历代真侪人为主做工的人，但世间真侪出名的人，世间真侪遐个伫当时足有影响咱的人，当人若过，日子若过，就无人搁认得伊啊。但是当有人追求上帝国甲伊的义，献上伊的一生的时阵，一直受人纪念。啊，这就是咱基督徒一个甲世间无共款的信念，就是我要追求上帝国的迄个方向甲志向。所以为了上帝国甲伊的义，会当普遍伫逐个所在，咱有一个雄心壮志就对了吼。这毋是讲叫咱放弃咱的工作，无爱插现实啊，是一种生活甲白天事的眼光。我生活的处事，凡事以上帝爱我做的做优先。啊，这就是上帝予你的恩典的一个基本。意思是我先追求上帝国甲伊的义，上帝伫后壁面为你备办的，你就毋免烦恼。所以像你即话，当咱即款的转变，有几样爱学习的，就是以自我做中心，就是会烦恼、会焦虑，转做用上帝的主权做中心，是信靠的导向。甲上帝的心意、公义、甲疼放伫你决定的第一顺位，你日常所需要的生活，咱的爸就会为你负责安尼。意思前提是，我拢交托啊、信靠啊，上帝就袂甲你放散，上帝互你供应你所需要的。第二，家日常的工作当作是上帝国的延伸呐，上帝国度的延伸。意思讲，我的生活、我的家庭、我伫灶骹。啊！我伫甲人接触，我伫做生理场，我伫我的同事的所在，我咧甲同事做伙工作，这个拢是上帝国的一部分呢。因为你的办公室、你的家庭，就是上帝国彰显的所在安尼。啊，所以第三项爱学习的是讲，咱停止迄个透支，也未来的代志，啊，咱先烦恼，甲明仔载烦恼拢囥的。生活化的实践是安怎？甲今仔日应该尽的本分做好，剩的结果交予上帝来负责安尼。当下日即话，用上帝做中心的志向，用上帝做中心的志向。第一项，一切物质需求拢会得到供应，因为耶稣应允讲，这的物拢要煞互恁，用上帝做中心。第二，当你用主的方向做优先的时阵。事实咱嘛是继续的追求第二个志向，意思讲，我服侍上帝，我跟对主，但是我嘛开始咧做生意啊，我嘛是咧做事业啊，我咧上班啊，我咧投资啊。当你用上帝做优先的时阵，第二个志向，就无阁对你是危害，只是处事那定，因为你甲这个志向追求迄个物质丰富，放伫上帝国的下面，安尼就无阁再危害着咱。像你即话，咱这是一个功课啦，基督徒的功课。今仔日的难处，今仔日当就到，听起来真简单吼。但是咱会记得拄则咱讲过，讲咱常常是啥物？身体活伫今仔日，心活伫明仔载。今仔日也未发生的代志，吼，咱已经伫心内操翻10遍啦安尼。啊，他耶稣讲的这话，甲咱做生活上的提醒。今仔日的工作，今仔做好。今日功课，今日完成；今日恩典，今日感谢。明仔载的代志，明仔载就交予咱的上帝。
今仔日咱先尽本分，明仔载交予上帝，凡事求上帝，性命就有平安。先求上帝，毋是无爱生活，是互上帝成做咱生活的第一位。兄弟姊妹，先求上帝国甲伊的义，毋是大声四过共喊话讲我咧追求上帝国甲义。基督徒是爱努力发展伊的运势、机会，延伸伊的影响力，伫各行各业表现有杰出。意思讲，你伫你家己的行业，伫你家己的工作场，你有好的表现，这是上帝国的延伸呢。因为这个志向毋是干那为着要捧红家己，建立你私人的帝国，是因为你借着这抱负、甲荣耀来归予咱的上帝。当兄弟姊妹，无为明仔载忧虑，甲咱教会嘛同款的意思。咱的福音教会过去50冬。咱经历上帝恩典，未来道路咱嘛无烦恼、无看虑，因为咱虽然毋知影明仔载会怎样啊，但咱知影明仔载有关伫上帝手中。咱伫咧庆祝50禧年，真侪事工，无论在操练，无论是咧演习，也是咱真侪礼典邀请少年人来参与，这部分拢是咱咧铺排，或者少年人有迄个发表的机会，有迄个服侍的机会，然后咱将伊交予咱的上帝。兄弟姊妹，结论来讲，第一，毋通为着明仔载恐慌惊吓，因为天父知影咱的需要。第二，今仔日忠心来生活，今仔日应该甲咱的代志做好。第三，一生追求上帝国，和上帝旨意，成做咱上大的追求。这是咱通过耶稣所予咱这个重要的教示，就是咱成做伊的仆人。有军队伊的脚步，你就有信心知影，我的确会得到生命的供应。愿咱领受到这款的祝福，上帝国的义，上帝国的主权临到伫咱的教会，临到伫咱的家庭，临到伫咱的职场，临到伫咱每一个有影响咱的人身上。感谢主，这是咱要撒开来祈祷，祈祷了后，咱就来进行这个洗礼式吼。咱请同工小会员以及咱这的受洗兄弟先来准备，咱撒开来祈祷。主，我的上帝，感谢你无限的恩典，因你疼阮。你知影世间人拢共款面临着真多的挑战、困难、物质上的、生活上的，做社会变数。而这款，逐人拢有共款的挑战的中间，你爱阮先求你的国甲你的义，因为遐个烦恼甲看虑，用人的办法无一定解决得了。总是当阮信心倚靠交托伫主的时阵，我发现主你已经甲阮的忧虑除去啊，阮的困难你也甲阮排解啊，阮的欠缺你也甲阮供应啊。非常的今仔日阮大家三合组织伫遮，通过50周年的圣礼典，要来见证上帝你的救恩。愿你互阮领受这款的开达甲信心，毋是只干那口头上、字面上、理智上的理解，是阮伫生活中实践。到底阮追求上帝国家己，是毋是阮一切拢失去，还是上帝迄个互阮袂当测度的恩典加倍施落伫阮中间？这是一个信心的功课，也是追求上帝国上大的应允。愿主你祝福伫阮下面所要举行的礼式。感谢祈祷，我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兄弟姊妹，咱随线接吼，也要来举行洗礼式。洗礼式有2个部分，一个是大人的，一个是细囝的吼。大人我先来第一张，我先来念名单吼，就是有安重正兄、郑佩玲姐、韩修琪兄弟、赵若慈姊妹是成人洗礼吼。阁有信仰个别是咱的詹水明兄、朱信兄弟2位，阁有健身礼林成斌弟兄哈，阁有一位小儿洗礼哦吼。就是咱的张牧师，就是玉民甲姚家的细囝吼。咱要分2段，第一段是讲，咱这大人吼，伫咧吟诗的时阵拢到头前来吼。咱今仔日四项的圣礼典拢有啦吼，成人洗礼、信仰个别、健身礼，甲小儿洗礼。伫咧吟诗的中间，咱也请顶落代表来甲圣餐道来做准备。咱来吟首诗歌。
上帝的水泉有水满满，咱坐咧饮就好。嘛，轻轻轻啦，轻轻啦，尔啦，轻轻啦，尔啦。OK， 安尼好，安尼就使。啊，水喺度啊，水嚟啊。第二站。上主的水泉有水头的，咱遮的受洗兄弟开始出来哈，来头前，咱长老咱甲安排一下哈。较济小看。第三站，牧师加牧师，面向牧师啊哈。牧师，好来。伫世的中间的真生啊，来是天天来当比吧。较过来一点啊，好，较过来一点，彰显一点啊哈。好，咱大省是咱7位的大人哈，要来做洗礼健身礼甲信仰告白哈。这个时阵牧师要来宣告。阮伫着帮赞是我靠耶和华的名，伊是创造天地的。所听的兄弟姊妹，请咱注意听耶稣基督所吩咐的话，就是伊对死过啊了后，还袂上天的大圣有讲，天顶地下权已经拢总互我，所以恁着去招万百姓来做学生，甲因行洗礼，互因归入爸囝圣神的名。既然我所有命令恁的，恁着教示因，搁我日子甲恁伫地，到世间的落尾。亲像迄时彼得叫人反悔信耶稣，搁受洗礼，但我也对恁讲，恁着深信，恁若真实反悔，告白恁的信仰，搁伫伊的名来受洗礼，这个圣礼典就要成做恁做得到称奇的记号，甲印证，搁表明对圣神得到顶头生来结连伫基督。这个时阵，你请这的成人洗礼，搁信仰告白，甲健身礼的兄弟应答我所问恁的吼，咱会当看银幕，会当听我来问吼。恁有信上帝做恁的天父，耶稣基督做恁的救主，圣神做恁的保惠师啊无？阿门。恁有诚实反悔恁的罪，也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劳啊无？第三，恁着倚靠上帝恩典，尽力服侍伊，一世人行伊的道路，尽信道的本分。恁有决意要安尼行啊无？感谢主。这个时阵，咱奉主的名，要为着成人洗礼部分来做洗礼吼。咱想讲，咱这受洗兄弟吼，咱年纪较有，咱就唔免用贵的啦吼。咱直接来第一位吼是若慈哈，若慈来赵若慈哈，咱来遮 ，OK。赵若慈，我用水甲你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免。哈利路亚，来行头前来使。郑佩玲，我用水甲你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免。过来严重正兄。严重症，我用水甲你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免。多谢。我出来，个成来，要紧，来，再。这个小池讲少年人要用贵的，来，好，真好，来过，随便过，对，过前面对，来。韩小琪，我用水甲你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免。好，请起立，来起立，好，来退回来，好，感谢主。愿平安的上帝，家己互恁一真正胜，搁愿
恁的神、甲魂、甲身躯，伫主耶稣过来时，拢得到保全，无通嫌。即时我来做宣告。当恁已经告别恁的信仰来受洗、坚信礼，甲信仰告别。我靠教会头也是大人君，咱的主耶稣基督的名，甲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以及富强小会官兵，接来恁做陪参会员，有份伫主的道，甲新的约的恩典，同心来祈祷。全能慈悲的上帝，阮感谢你，遮尔大的恩典，用这个圣礼典来接纳你的囝儿入伫你的圣会。愿你赐福因，求你用圣神降落伫因的顶面来坚固因，也用恩典赏赐因，互因结连伫基督得到主的充满，也永远踮伫你的内面。拄着试探的时阵，来保护因、扶持因，互因会精进信仰的好精进。愿你的快乐扶持因的软弱，保守因。安稳伫你的听，佮互因会一世人来服侍你。感谢主，阮真欢喜。这7位兄弟，有的是成人洗礼，有的是坚信礼，有的是信仰告别。因伫信仰的经历，拢无共款的路站，总是阮欢喜接来因诚做富强教会一份子。无论是少年，无论是年纪有年纪的，上帝你用大大赐福因。特别阮爷子50几年，会当甲这阵新的家人做伙敬拜上帝，做伙伫主的家，这是阮心内上大的欢喜。互你的名来祝福因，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咱甲因拍拍一个好无？请向后转，大家向后转，向后转哈，向后转。好，牧师来做一个简单的介绍，要请贾牧师来送一个礼物哈。送礼物了后呢？咱才请小会员来甲因握手接纳，握手接纳徛伫原位吼。咱要请第一场要洗礼的细囝吼，细囝就是咱的这个牧师吼，爸爸妈妈嘛当时来头前做翕相吼。咱吼最近有一个真好的传统，就是讲，那阿公阿嬷有来吼，拢有那做伙来头前安尼就对啦吼。阿公阿嬷嘛要洗浴啊吼，来照顾细囝啊吼。好，我就照这个顺序来报，来介绍对遮好，按谢牧师送物件较方便吼。来第一位，第一位是朱信教授，吼。咱的迄个投影片有无？投影片有介绍哦，刚刚有投影片的介绍，咱先看吼。朱信教授吼，有啥无顺序，歹势，无就照这个好啦吼。你先把朱信教授拍起来，朱信教授的吼，好来这个，搁一个。有无？无吼，无迄个名单遐，下面无啊遐。要紧，朱信教授吼，伊差不多来教会差不多3、4个月吼，有无？半年啊吼。伊参加咱的即个鼓励小组。伊是吼，咱成大的环工所的教授退休。不过伊台语讲得足好，吼，伊是淡水人啦，吼，伫咱住伫咱台南附近，伊咧找教会时讲来富强教会做礼拜，甲咱做伙敬拜，吼，伫鼓励小组嘛足热心参与，吼，咱真多谢伊，咱甲伊拍拍一个好无？过来是这位吼，咱教迄个程序好不好？那个单子程序，第一个从第一个开始。第一个吼，好，搁这位这个奖品，这位吼就是咱的颜仲正兄，也举手一个，颜仲正兄，颜仲正兄吼，伊人住伫倒位，知毋知？伊住高雄啊。这10几年来吼，咱的上年足爱伊来咱教会讲什么？讲台湾的历史啦，台湾的教会，台湾的乡土，台湾足侪的俗语，吼讲大家上年斗阵足快乐。进前吼，咱的上年甲就讲，颜老师你有想要来洗礼袂？伊讲好，我要倒去洗啊，来富强教会。伊甲我讲一句什么足安慰？伊讲吼，伊看足侪教会，伊拢定去大个教会演讲嘛吼。伊讲咱富强教会上介热心啦，上介亲和力足悬的，上介足热情的吼。所以专工今仔日甲伊负责人，甲伊后生吼，你热手一个好无？吼，来，拢来对高雄来哦吼。咱首先吼，颜老师伊
伊咧讲历史，其实伊本身是咧做事业，咧开工厂的吼。所以个业余的兴趣就是研究台湾的历史吼。咱真欢迎伊，我甲伊讲，住高雄较远啦吼，来遮洗礼足欢迎。但是伫高雄的时阵，就紧找到安尼适合的教会继续做礼拜安尼吼。好，下一张，我来佩玲姐妹来演唱一个，郑佩玲姐妹。咱的郑佩玲姐妹吼嘛足奇妙吼，伊讲甲咱教会迄个区太太秀娜讲伫插会班熟识的。秀娜甲伊讲，来招你来教会好唔好？伊讲好。所以来教会已经3年啊吼，伊人已经退休，甲伊的囝儿做伙大吼，参加上年，佫参加咱即个聚会足勤的吼，咱甲伊欢迎佩玲姐妹吼。再来是下一个修琪，修琪也唱一个，修琪好。修琪就是咱启智之士夫妇的后生今年大学4年啊，今年大学4年，真认真伫外地读册即届专工请假转来来参加洗礼安尼吼。再来第4位是赵若慈姐妹，也唱一个嗨，好。赵若慈姐妹伊讲伊住伫咱附近的仁和路啦吼，有一日伊进前都接触过信仰，但是无讲介有明确的教会生活。有一天过真过一个礼拜日，伊还佫去庙里拜拜。拜拜转来讲，我入来看卖，我对行来讲，遮有一间教会咧吼，有一间教会安尼啦。拄着咱教会咱的什么人呢？就咱的英贤姐啦，拄伫门口啦。这足够诱人的英贤姐伫倒呀？英贤姐哇，甲招入来，伊敢怎来参加礼拜？就安尼就留落来安尼吼。真感谢主，伊伫美国读大学的时阵就捌接触信仰，真欢喜伊家己追求嘛，引带伊的妈妈妈妈今日有来无？无吼，伊的妈妈嘛伫西门教会来信主安尼吼。所以伊住伫咱仁和路遮尔定，嘛参加咱现在是参加咱的即个哈拿小组哈。搁下一个。来，瑞明兄举手一个，瑞明兄好，咱水平兄哈。伊是伫以赛亚的挂彩小组，嘛伫读册会吼。伊原来是伫卫理会受洗啦吼，伊才搬来伫东区，拄有甲咱的春红姐熟识。春红姐吼，就甲伊讲，你较远若无去迄个卫理会，你就来福阳教会，就来参加咱上年，佫参加咱迄个小组真欢喜。伊现在加做咱教会的遐尼姊妹。好，最后一位就是咱的即个建信类陈斌，无伫名单内底遐，你可能是伊放伫第2场吼。来，陈斌兄举手一个来，好。妈妈翁丽珍姐妹举手一个，翁丽珍姐妹伊原来细汉伫高雄的大顺教会小儿洗礼，有一站就来台南工作，嘛对妈妈来台南。今年年初的时阵咱教会慧君姐妹伫新老病甲伊熟识，因为咱的迄个陈斌兄的爸爸身体无好势，伫咧看医生的时阵，有甲因引带讲，欢迎恁来福阳教会后来伊的爸爸就安休，办迄个丧礼了后，因就决定讲，做伙来福阳教会敬拜。因从开始到今嘛足热心参与，真欢迎咱的陈斌兄。好，时间差不多咱介绍到有哪个到无？咱请咱的小会员来做握手，而且咱请小朋友的家长嘛出来，准备要翕相好，老师用讲数的，因为我手讲数，恁特别要紧。平安欢迎欢迎，平安，恭喜。恭喜。咱准备要来翕相咱请小朋友的家长咱小会员徛后壁，咱请玉民有家抱细囝伫边啊，做伙翕相做翕张团体相来。咱迄个要等的咱迄个玉民甲有家的
爸爸妈妈啊，个丈人丈母来欢迎做出来洗浴，好无吼？好，来，咱先翕相。好，多谢，请先回座哈。啊，咱小朋友先留落来，小朋友要洗咧先来，唔知迄个有来，大家要送礼物，来过来头前，哇，歹势，讲大家拢要送礼物啦哈。来要送礼物来头前来，咱个徛倒来遮，伊要送礼物互恁哦。小等咧，各小组来翕相吼，咱合照，咱各个翕相吼，小组做翕相吼。吼，礼物摕袂了啊吼。好，啊，咱领着礼物先回座吼，来，迄个移民甲有家的阿公，迄个爸爸妈妈来头前好无？咱做伙。陪细囝来洗浴，来，面向这边。哦，真好，来陪阿孙的边啊，来，咱双边的父母拢来吼，好来做，遮买晒，拢摆一排，嘿对，安尼好吼，较中一个，来，较中一个吼，好可爱。来，阿妹，等下哈，来。我这个帮赞是我靠耶和华的名，伊是创造天地。所听兄弟姊妹，请恁大声来听主耶稣基督吩咐的话。伊伫死过活了后，还未大声，还未上天的大声有讲，天顶地下权已经拢总互我。所以恁就去招办百姓来做我的学生，甲因行洗礼，互因归入爸囝圣神的名。咱也有听见马可福音有记载。有人带细囝就近耶稣，要予伊蒙因。学生责备耶稣看见安尼，大无欢喜，甲学生讲：让阮细囝就近我，无伫禁因，因为上帝的国是即号人的。我实甲恁讲，凡承接上帝的国，无亲像细囝的，决断袂入去。就抱因，甲因换手祝福因。虽然咱的细囝也无明白这个事，还阁应允也归伫伊。伊是恩典的约的后裔，上帝通过洗礼，带伊来做上帝家来的囝儿，互伊来归入基督，来做伊的百姓。所以我这个时阵咧请爸母甲阿公阿嬷拢做伙回答哦吼。第一，恁有信上帝做恁的天父，耶稣基督做恁的救主，圣神做恁的保惠师啊无？感谢主，恁着倚靠上帝所赏赐的亏力。将基督的真理甲信徒的责任来教示恁的细囝，就用基督甲好的行为来培养因，互因行伫上帝教会法度。恁约要安尼行无？感谢主，愿主赐福恁甲恁的囝儿，帮助恁守这个约，愿这个洗礼会当荣耀主的圣名。咱小仔行较头前就好哈，轻轻就好来，拎起来。用纸来，好。张牧师，我用水甲你行洗礼，互你归入爸囝圣神的名。阿门。互伊切一个吼。这时我来做宣告，照耶稣基督的命令，这个细囝受接纳入伊的教会，做未背叛的会员，有份伫新的约的恩典。当这个细囝的父母、甲阿公阿嬷亲自来做见证，也三甲有份责任来培养伊的信仰，直到领受更新的。咱同心来祈祷。主啊，上帝感谢你带领
裕民甲姚家因细囝受上帝所赏赐，今仔日第3个月的时阵就来到教会。你引带这个细囝，领受对你来的祝福，互爸母甲阿公阿嬷会疼喜乐伫伊，用信仰来栽培伊，互伊将来长大，嘛是有健康、有喜乐、有智慧，搁较领受上帝满满的祝福。伫将来日子，互伊伫生活、伫生命、伫所有的一切，见证上帝恩典甲疼。愿上帝祝福这个家庭，无论是阿公阿嬷，还是外公外妈，上帝你用保守因这个家族。领受你的祝福更加大，我安尼奉你的名来祝福因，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咱请向后转一下，再介绍一次哈。好来，就是咱的裕民哈，咱的姚家哈，去年结婚的啦哈，裕民是咱教会青年哈，进前咧读医学院的时候，嘛讲伫教会咧服侍吼，以后做医生的时候较无用啊吼，姚家吼是咱高雄德兴教会的青年，吼，伊的爸爸妈妈今日专工对高雄来，也唱一个好无吼？有家人爸爸妈妈，咱嘛恭喜慈恩牧师啦，吼，慈恩牧师，个迄个裕民的爸爸吼，老师伫遮，咱甲因祝福拍拍一个好无？上礼物，互因来，上礼物互因，好来，你先去张相，你去张相来，好，好，多谢，好，请回座，恭喜恭喜。够礼物哦，好，咱这时随要来进行圣餐哈，咱请大家坐咧吟首圣诗，活命的饼为人民被破，咱坐咧吟第一节，咱请小会员准备来服侍。耶稣基督的名，欢迎欢乐上帝以教会陪餐者来三甲守主的圣餐。主讲，我伫门外拍门，听见我的声来开的，我要入去就近伊，来甲伊食，伊也甲我食。愿主耶稣基督恩典，甲咱正大家三合伫地。主耶稣有应允，这是保罗所讲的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食了后，也安尼旁杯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会所设立的。今仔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因恁逐摆食这个饼、啉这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兄弟姊妹，当主耶稣互人袂迄面有提饼祝谢，所以咱照伊的名的模样，咱三个来祈祷。主，我的上帝，感谢你，现在阮照你的命令摆设这个宴席，为着要纪念你永远的祭祀。阮谦卑求你找圣神来圣别阮。也性别才会摆伫你面前所享受的饼甲葡萄汁，互阮接受者的对神有份伫你的身躯甲保护，对伫你的恩典的帮赞，会通成做属灵的培养，也会成长伫你的恩典中，通荣耀你的圣名。奉主耶稣基督名来感谢，阿门。主耶稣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即阵咱要请小会员开始来做服侍，小会员。
咱本来这个是2合1的圣餐吼，咱摕到的神先摕伫手头，咱准备要来领受吼，要来领受。最后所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牌，恁着今日来纪念我。咱会当甲第一站的迄个透明的薄膜甲扭开，摕伫手头，咱准备要来领受。愿主通过伊的饼甲葡萄汁，见证伊的身躯为咱拍破，伊的宝血为咱所流。那较坐伫边啊，看无到的野手，也是热手哈，咱的同工来分互你。最后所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牌，恁着今日来纪念我。最后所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牌，恁着今日来纪念我。有人无摕到，来找咱的长老哈，无摕到的是寄互伊。咱会当先甲薄膜裂开哈，准备要来做伙领受。有人无摕到无？最后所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牌，恁着今日来纪念我。有人无摕到无？佮举手一个。好，多谢。咱大先把咱的饼摕伫手中，这个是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牌，咱就今日来纪念伊，咱做伙来领受。食了后，也安尼捧杯。最后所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会室里面，今仔日的时，就今日来纪念我。咱请甲第二层甲裂开。到伊过来，愿主耶稣基督平安，甲咱参合伫地，同心来祈祷。阮全心感谢无所不能的上帝，因为对你极大的疼，互阮领受你的圣餐，做培养阮灵魂真活的食物，故阮明白你欢喜阮，疼惜阮，也知影阮真正是圣子奥妙身躯的一体，就是受祝福忠实的信徒，也是你永远的国的后裔。阮感谢你，互阮伫这个50几年的顺。恩典满满，通过这个圣餐，甲主三结连，看见上帝你的救恩，上帝你的应允，上帝你的医治，上帝你的透放，拢伫阮中间。阮从你的名来，
祝福每一位兄弟姊妹，特别今仔日受洗更新的这兄弟姊妹，拢得到上帝你满满恩典。我安尼祈祷，感谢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各位兄弟姊妹，我即阵来做报告，咱伫咧小等下要做奉献吼。这个奉献呢，就是讲咱今仔日的奉献有分2部分，一部分是为着一般组织的奉献，一部分是为着咱教会咱的这个圣餐的现金。你若有准备，会当分2边吼。咱的圣餐现金会当甲放伫咧纸箩内底。这个时阵，咱请执事来收奉献，咱请师会甲长老来准备这个倒声。请起立，咱做伙来唱奉献的诗歌。请坐。伫咧报告以前咱要来介绍有2位4位还是2位，2个在楼下，有2位对保利来的以便以谢教会，是咱泰雅族的教会，因专工透早5、6点就出门，来伫楼骹要来做义卖啦，要来做义卖就是因要建堂。那我们请，抱歉我没有名单呢，来，你拿麦克风给他来请安一下，来好不好？来，你把麦克风给你，你在这边就可以哈。好，谢谢。牧师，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平安。我看见富强教会是一个足温暖、足甜蜜的大家庭感谢主，恁愿意接纳阮互阮伫保利来到遮，来甲恁义卖阮的一寡农产品阮是因为以便以谢教会其实伊是伫红乡仁爱乡的教会来保利市区设立的。当时是因为台中的柳园教会是因的姊妹教会，所以因为安尼就是保利一寡山地原住民的囡仔来保利读册。
所以伫遮设立一个学生中心，学生中心经过18年啊，经过10多年，伫10年前，阮才成立教会，因为有学生伫阮的教会，然后有家长牧师伫遐，就开始有教会组织。伫经过18年的中间，我伫10年前，阮就设立阮以便以谢教会。因为久长来的房租啦，互阮感觉讲负担足重的。搁阮的人数渐渐紧济，阮的事工嘛紧济真济的中间，我就感觉讲，阮必须爱来买阮的教会所以阮即马阮有一个5年的计划，就是讲，阮要伫5年中间即马今年第4年啊，5年中间阮要有目标18万，要来做一个买土地的一个头期款。所以阮伫足认真的真济等下阮有足济农产品，拢是阮家己的山顶的会友家己种的，家己饲的芳的蜜，家己种的茶米，甚至阮有茶迄个茶菇，椴木菇，就是山顶种的，甲咱一般无共款因为我是教会长老这个嘛是阮的长老啦但是伊是我的查某囝，阮两个是本地人以便以谢教会伊是一个多种群族的一个教会伊主要就是泰雅族、台湾，但是嘛有赛德克，内底嘛有阿美族、嘛布隆族，甚至阮渐渐阮有开始有一寡本地进入这个教会。上帝国是大家融合的，对无？对，建立教会毋是干那以便以谢教会的代志，是上帝国的代志。所以阮即马开始因为阮伫明年，阮就按算要来买土地，所以阮伫开始，阮就会伫不一样的教会无共款的，毋是干那原住民教会，伫咱本地教会，阮就开始会去义卖、去请安，甚至阮若买到土地，阮可能就会请请迄个总会，互阮会当扩大去募款因为我感觉建堂无简单，建堂无简单，尤其是咱一世人中间，可能拄无几届会当参与到建堂的事工，对无？所以我真诚恳的邀请等下咱若结束了毋好客气，阮楼骹的物件真济，毋通互阮个摕转去所以我会当伫咱大家共襄盛举当中啦将阮的物件好好来欣赏来购买。以上谢谢牧师，多谢您。多谢。阮教会有一个迄个阮的匾额这个匾额是阮10周年，阮的纪念的时阵，阮送互甲阮赞助的一寡教会伫即届阮嘛按算有即帮大手牵小手，即帮会伫上帝厅内底互相来延续上帝的爱所以阮来即帮导位来送互咱富强教会，好来。多谢，谢谢，好。好来，请回座搁有礼物阮有，阮的其实阮马狗我甲恁介绍者，马狗就是咱所讲的山胡椒。马狗是伫原住民因散居在每个部落的山区啦拢有很特别的一个植物这个植物特别的香气是我讲咱本地人较少咧用。马告今麦开始有研发马告很多产品里面都有马告的东西，马告咖啡、马告的产品我们比较适用是在马告香肠跟马告猪肉这等下阮上牧师会当浅尝啦多谢，多谢，多谢。咱若是这个兄弟，咱若较输等下有这个义卖，咱甲交管就对啦当然，咱会友若讲我都毋免买物件，我甲奉献嘛袂歹你咱甲咱教会讨迄个录甲写讲要为以便以谢建堂来奉献，拢会使我要搁耽误咱即个花长老的时间咱因为时间无啥够，我要先来为着咱教会一个细囝即个细囝就是咱叫做即个赵幼云小朋友
哥伊的爸爸妈妈就是永琪甲婕妤来头前好无？来阿公阿嬷有伫遮无？顺我出来好无？谢牧师嘛，顺我来帮忙哈。来头前，咱为你祈祷来。阿祖嘛来，阿祖嘛来面向大家好不好？你们两个嘿，这谢牧师在旁边，我在不要跟大家帮。你给我放一个，来阿祖来。咱的永琪弟兄也举手一下好无？永琪哈，妈妈是婕妤，好，小朋友跟着赵幼云哈。阿公阿嬷、阿祖拢伫遮，咱为着即个细囝因出世了后，头便转来教会，咱来家做祝福祈祷，牧师来做祝福祈祷。主啊，上帝感谢你，阮为着做你所疼的细囝幼云，你着上帝你的疼伫永琪甲婕妤的照顾下面渐渐的长大。今仔日转来到教会，而且阮奉你的名，将伊献伫主你的面前。愿上帝你的恩甲伊同在，你的疼甲这世界同在，互父母、阿公阿嬷伫照顾的时阵，有主你的疼、主你的祝福、主你的恩典甲智慧伫世界中间，平安健康有智慧来忠诚。奉你的名来祝福永琪甲婕妤因住伫这中北部，上帝你照顾因的脚步，互因出入拢有你的看顾，工作、事业、家庭拢得上帝你的恩典满满。奉你的名来祝福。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性命来求，阿门。咱甲因拍拍者，来翕张相来。口罩，大家拢挂口罩。好，谢谢，咱先回座哈。咱请花长老来做简单的报告，时间无够，简单的报告前，咱来读一个共读咱这个月的金句哈。咱这回来读《路加福音》第4章第18节到19节，咱这回读。主的神临到我，因为伊用油抹我，互我传好消息互善者人。伊差派我宣布，受掠的得到解放。互无看见的，搁看见；受压迫的，得到自由；宣布运费的年。路加福音第4章18节。咱第2页有一寡服侍的同工，请留意。特别一礼拜的聚会是高林新长老。第3页，请大家阅览伊的聚会消息，请大家阅览。第4页。集体沟通咱用感谢甲学乐来祝甲祈祷来祝福咱今仔受洗这的兄弟甲小朋友第2点，咱下晡有1点半2楼，请小会员准备有一个小定期的小会。第4点，咱为了天母太因8月19要去。配合7米遮短宣队咱为着因的行程平安生活的事事拢适应来祈祷，互因会当伫遐短宣的时阵，拢有甲你伊的上主的福音带到遐，互7米伊遐的教会阁更加亮光，荣耀主的名。第6点，咱中报大道第56期对下一期9月到12月这个第4季，咱开始受理报名，报名的时间到8月底请有感动的，就到1楼的公报那遐登记来照你服侍时间来登记咱即马。后个月初6、9月初6，就开始要推动第9期的幸福小组甲福音地会，有备办这的同工分配工作，甲邀请 best 这前置作业，请大家爱做准备，嘛好报告咱的办公室会通分配所在，甲
组织的所在甲时间。有关奖学金的申请，有各中的、有研究所的，以及有儿童主日的这两种，请大家有这个合这个标准的人，就到办公室遐来申请。简单报告，请牧师来补充。各位兄弟，咱欢迎吼，今仔日受洗的家属有来中间吼，遮有一个姊妹叫做谢慧玲，慧玲姊妹伫倒位？阮甲你欢迎吼，拍我欢迎伊来，欢迎伊来参加吼。时间无啥够，因咱今仔日节目较济啦吼。我简单报告就是讲，咱即个事工演习的部分吼，事工演习的部分就是咱有要开始推动手抄使徒行传，吼，这就是讲咱先来报名，看几个人报名，咱来买一本册，9月才有出版，咱来抄吼，咱今年拄50周年，看5万讲会当征求50个来写吼，欢迎哦。第二，咱为着要配合这个使徒行传的抄写吼，我甲谢牧师想讲，伫9月开始来做一个叫做台语读经班。台语就是讲，咱来读台语，使徒行传。咱也会当学一寡白话字，吼，会当小可要读白话字，咱读会出来。咱若有意向，开始来甲办公室报名。咱要伫拜四，每一礼拜拜四早起9点半到11点安尼，吼。咱个另外管弦乐团也要开始来招生，吼。咱新一期的招生对9月第一礼拜就要来开始，吼。用安尼甲咱报告，搁一遍，要多谢咱兄弟，吼。为着咱顶礼拜的礼典做真侪服侍，真成功，咱多谢这条麻，这东港的条麻，用安尼甲咱做报告，好，咱要来做结束。请起立，咱做伙来唱尾段的诗歌，紧继续弹，志继续野。随后，请牧师为咱祝祷。请敬拜团也莫搁斗唱，好无？一了情情呀，你唱，我听最光芒，一春月一就是心的歌。勇敢，春夏秋冬，兄弟一船，风雨一家，结归情满满，心中欢喜出来歌声。春天甘露，树无山，因为上帝爱继续打，一年月月新的信仰。那应天是伊主最高心归我，愿上帝你应好真看。我所行你路。我欢喜，因感谢的时光，上帝赐你的光，永远无散。你出三听的是爱继续行，时时见证主听心动看，全心使命，代代定心无摇传，愿上帝的旨意成。我所做应当做生命。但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扶持，甲咱正大家三甲同在，对这时直到永世代无煞。阿门。阿门。
请坐密道来闭会。聚会今日到这，大家互相请安，互相祝福。我这花吼，伊会黏着，紧当就会积安尼。我即摆用较灵，煞电都会走。